这个就是我们开挖的这个管道线。看那啥，你看啥？那男的，戴红帽，戴帽子。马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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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马来。是主要的，要带进。说话。哦，那个，那个。 环境量大，肯定的，让我们的老乡们一起，这些路都是我一起来干的。放在那个，你下车走的。哎，不要挡着你。 大叔，您家里现在还有多少水啊？哎呀，只有缸里面这小点了，就这一点水啊。现在都要开背水了，没有办法了，一天只背着了一碗水啊。要去提水，要注意安全，能提多少提多少。抓住在那个。啊？那个，专门。 大一点，大一点，给你，它的水是浑的。再凉，你这个，再来。好，再来。好，小王们要干够了。 没有啊，你存着多。